都说药疗不如食疗，大人孩子发烧、咳嗽、嗓子红肿、发炎、去火，不想用伤害身体的抗生素药物，不如试一下这一款纯天然的止咳化痰的水，安全健康又有效。我们全家人嗓子不舒服都会用这个炖汤水，特别管用，味道也很不错，小孩子也爱喝。首先准备一个雪梨，雪梨清洗干净，把它切成雪梨片。雪梨是冬天最常见的水果，营养丰富，具有生津、润肺、清热、化痰的效果。接着再准备15克茯苓，接着准备2块晒干的橘子皮，接着准备20克左右的山楂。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养生壶里，加入适量清水，按花茶的键煮15分钟。15分钟之后，这一个纯天然的止咳化痰水就做好了，把它倒出来杯子里，稍微晾凉的时候加入一点桂花蜜或者蜂蜜都可以。